啥了？你这死妮子，那猪肚鸡还有那榴莲，那些好吃的，你都给我藏哪儿去了？你问我咋了？我藏他咋了？那你不藏哪不是恁大？那等人回来我问他算了吗？你要再发那大的火，真不是个东西。那你俩吵啥呀？我又咋了呀？你说吵啥呀？你干完了？那你都是好东西，我今儿都找不着了，是不是你拿了？那我拿给科员在路他婆送去了呀。咦？哦，那给俺婆送去了。你送了，我还不送呢，你都捡钱的，赶紧给送去了。那给他吃点啥来？有啥呀？他那大岁数，他咬动了不？咦妈！现在能吃吗？你看。那你个北北胖子给拿去了，别人家拿完了，今儿想吃啥没有了？那你叫他吃点，你不吃，总是没事啊。可不是嘛妈！再说了，你看看俺婆，你说离咱家恁近，你啥时候管过？咦，到了你说话了不？你我闺女管着，到了你管着不？你管啥？你也不管，你光说你吃。你说我管着啥？就是俺大爷是替你去管俺婆，给俺婆拿点，那也算是好心。你看看你那吵了劲儿，你少吃两件，让俺婆也尝尝。就是不想让我吃。咦，你少吃点吧，叫老人多吃点，没事。就算不想让你吃又咋？那就算不想让你吃又咋？大，你先上外头等着吧，等会儿咱俩上这边吃饭去。咦，你出去吃，不想给我做饭了是不是？我就是不想给你做饭了。我从现在开始，你愿意吃啥你自己做去，我不管你了。你不做饭，我跟着你，你上去吃，我跟着你吃。俺都不带着你。把我作践。俺就不带着你。你不带我，我有腿，我跟着你。你要在这儿多，你光顾着自己，你不管俺婆，不管俺哥他们，到老了，等我以后我也这儿对你，知道不？我不过4月过谁呀？他家给你要钱你都不给，差了我过4月，人家拿来东西，归回来还不吃，你都一下给我拿走了。那吃的嘛，没有了咱都再买。你买，反正我就是不给你买。那你搁这气吧，反正俺大已经跟俺婆聊了，那也是出于好心，替你孝敬俺婆。你都别再找事了啊！咦，那你要是光叫我生气，有人高兴？你生气去，生气我也不管你了。叫你成天光知道找事儿。你这是说啥话了？我看来你了，那哥俩都是吃的趴位。我也不跟你说了，我带着俺大出去吃饭去。你出去吃，我跟着你。俺不带你，俺不带你。你是你不带我，我就不带你。你搁这你找你的机子去吧。这俺嫂子卖了2藕，给我拿着1万块钱。我想了想，这还是不能收。你看看我这订婚，包括这一段时间忙活这结婚的事儿，俺嫂子也没有少给我帮忙，我这永远都不会忘了。所以这钱我还是不能要，这会儿我还是给他们送过去吧。哥，你这上藕了？啊，这藕吃好了，我给它吃。哦，咦，瞅着这就是这越大藕了。你嫂子说等你结了婚了，然后再去买俩的，要不然这月藕有点太孤单了。吃东西也不好吃。就是的。哎，对了哥，那个啥，我过来是想给俺嫂子上次给我那1万块钱给你的，我想来想去，我这钱我是不能收的，改吧？你拿着呗，你嫂子给你的。嗯哟，你拿着吧，你看你还有仨孩子得管呢，改吧，改，你拿着吧。啊，俺嫂子嘞，我要不要给她说一声啊？她领着依依那个去给她买个肚脐贴，她肚子疼的。哦，那中啊，那要不然等俺嫂子回来，你给她说一声吧。那去吧，我也不能给她钱全拿住，你嫂子也是她的心意。是的。差下来5000，然后你5000，我拿5000，行吗？我不要哥，你别用查。不是哥，你别查了，我不要了。不是俺嫂子的心意，我领住了，你别查了。我有查码了，21。哎呀，你看看，不是。俺嫂子心意我是领到了，这钱我咋着我都不能收，放我那也不安全呀。哎呀，你看看，50，然后这5000你留住，然后这5000我到时候，我找你也不好意思要，是不是？该，拿着吧。那买点该用的，然后照就是不是2700美吗？你感觉不好意思拿，我也没再拿些再收吧。哎呀。那中啊，中啊，那心意我也收到了。那才是5分，那才是5分。哦，那中，那你那5000，拿回去吧。我等回来了。哎。给你嫂子去。哦，中啊。哎，那行，回来给俺嫂子说一声吧。给他喂几次去吧？对呀。啊？那干年了，明年这鸡场，那明年准备扩大了。
啊，明年想扩大的，到时候多养点的。行吧，反正8月没啥本事，给你弄在店里面干，到时候有啥活了就跟我说一声。不用吧？不用了，爸，你还拿回去吧，这钱你自己留着使吧。到时候经常的事，俺俩想办法就中了。是的，俺这结完婚了，然后有啥俺俩会操心的。对。那我也喂鸡子去了啊。中，你去吧，一会儿去找你啊。中啊，对了，咱把这钱你可千万别收啊。中，我肯定不要。中，去吧。你给钱装起来吧，爸。玉珠不要，你拿着吧。有玉珠我交代了，说不让我要，你留着，以后反正离不了钱，早晚都得使。反正小润嘛，零孩子到等人家，到人家都中啊！我也这样想的。那啥话呀？你不实际我还急着抱孙子的，人家前头那个都快生了。妈，据说俺俩这会小着的，早2年晚2年，他其实没有区别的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说是老好劲儿啊，那到俺这个岁数了，你知道都急着抱孙子了。我也知道你急妈，但是你想想，遇着俺俩这鸡场是不是经营快1年了？咱俩准备明年给它扩大，到时候多养点鸡子的，然后等到慢慢鸡场稳定之后，步入正轨了，俺俩肯定想要孩子的，因为俺有俺的想法嘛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恁成天说恁有恁的想法，那要孩子是最大的事儿，知道吗？爸，你说俺妈以前也不催俺要孩子，你说今儿咋开始催俺要孩子了？反正到时候就弄。反正我的想法就是晚2年要，那钱你放好啊，有点多，我去机场给有人招呼着啊，活还多着嘞。这来地这一瞅，这麦长得高了，你看绿油油的，是吧妈？好看吧？你看我怎么叫你看这里？你看，这都春天了，人家有的都出去春游了，人家孩儿们拉着人家妈，拉着人家爸，拉着人家奶，人家都出去了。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你又想给我商量啥事儿了啊？你要么给领养打个电话呗，叫他开着车，咱俩也出去玩1天去呗。哎呦，俺还得上班呢。再说了，人家不上班啊？他就少上1天班也中啊！你看这出去，你看这绿油油的，多好看不？我真想出去跟玩2天去的。你真是想一出是一出嘛！不是问俺要钱上西安旅游，都是去春游的。天天就你想的门多的。那是了，你看这妈成天就搁到这家庭来陪，来了我都不想来了，想出去玩玩，玩了回来再来陪，那不是能换换环境吗？哎呦，你别回想分了，你要是羡慕人家了，你让人家带着你去，是吧？你别说了，你赶紧给领养打电话吧。我这会儿给人家打电话咋的呀？人家忙着呢。你问问他嘛。问啥问呢？你别想了啊！哎呦，我说你让我搁这看啥来的？我就是叫你看这了，你看这风景那好，你都不想出去，这好看的很呢。这出去观观景色，你看多好看不？你还怪懂呢。你还别说了，妮儿，这不是光我出去玩的，这你出去，这领养出去，那咱不是都能玩1天吗？再说了，你给他打电话，多拿着钱，咱又不用花钱。咦，那算了，就你那成天这想法啊！我打电话我都不给他打。哎呦，看你这你说是啥话？我就在这提提。哎呦，你是不跟他妈一试，都跟人家一试了。我还没这人说，虽然都说不打了。你光花人家的钱呢还？花他的钱怕啥来的？这应该花呀。哎呀，中了，你别提这事了啊！我咋不提？我先回家了，你搁这你关吧。反正这买的也怪好看的，你搁这看吧。那就在买，那行出去，那景色多好看不？咦，别想了，你可记住打啊！哎呦，我不打。我要知道俺妈喊我出来是这事儿，我不过来了。哎呦，那你都不会走慢点？那你不等我吗？你走的？车光知道白嫖，说的都是你。这事你别想了，赶紧回家。看你这劲儿，你真是叫我生气啊！叫你领我走出去玩一回，你都不去。